一张红纸，一支夹刀，看师傅一手提红纸拿洗，另外一手举夹刀直直夹。无一时啊，这张原底无啥物特别的红纸，搁在天开的时阵，已经变出迷人阁有意思的图样。早前无论是咧办喜事、办丧事、过年过节，咱拢会用无同形式的剪纸来呼应气氛，表达咱的心情。剪纸自古以来，就甲咱的生活真密切。就是叫做事情，假说阮舅啊，拄啊咧带新妇，阮爸爸啊，带阮妈妈啊，甲我，使用牛车去互因请，去甲伊祝贺，所以阮路人会当看风景，真自由。阮的外头厝就是有天主门圣殿，就是人俗语讲的太平歌。啊，毋过大家拢听到弹弹曲，其实我是做想要参加，透过家纸甲伊呈现出来，用这加起和大家找看卖的，讲我这内底天主门圣殿有几种的乐器。剪纸虽然只是用一支夹刀甲一张纸，不过会当表现出百款的图样。对文字、花草、动物、山水景色，到咱听过的传奇故事，只要想会出来，任何题材差不多拢会当用这支夹刀夹出来。剪纸的人嘛会当透过作品来呈现出家己难忘的记忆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，这是台湾看，我是主持人嘉豪。讲到咱平常时记录生活的时阵，有的人是写日记，有的人是翕相，也有另外一群人，伊是用家纸的方式伫咧记录咱的生活。在今日现场咧，邀请两位内行人来甲咱开讲。头起先咧，咱先来邀请到中华民俗艺术基金会董事长林明德教授，教授你好。你好，大家好。第二位要来邀请的就是咱的家纸艺术家杨树家阿贵老师，老师你好。大家好，我是阿贵。嘉豪一开始想要来请教到咱的教授啊，就是讲是家纸也是剪纸，也讲到这款的这个工艺啊，是要安怎甲伊描述较好咧？这伫台湾因为咱的先民。足侪闽南移民过来，有泉州，有漳州，那腔口都有分别啦。如果若讲要统一一个大多数为主啦咱讲剪纸，因为这是民间工艺，伊大省是要求适用，咱民间的风俗和这个岁时节庆拢牵涉到这个剪纸。讲到这款是剪纸的工艺啦，就是讲不管是加刀还是加剪来讲像我的腔口就是讲加剪啦。既然就是讲这加纸这个部分，就要请教到咱的阿贵老师啊，就是讲在咱的生活当中，介绍讲这加刀架来，咱会当随来剪。也毋过伫咧生活当中这个剪纸的艺术，伫倒位会当看到。其实剪纸的艺术应该是咱逐年至少拢会看到一届嘛。安怎讲？因为过年过节，咱就会看到迄个春花啊，是讲你若有迄个结婚啊、办喜事的时阵，嘛会看到喜的这个字，迄个搭咧咱的厝内。所以其实这因为伊叫民间艺术，就是因为是足普遍的，嘛是咱大家拢其实基本上拢会去感受到，只是讲有当时咱较少特别去注意，无其实不管是过年过节还是办喜事，你拢会看到咱的剪纸出现伫咱的身躯边。
啊，伊的基本的存在的原因就是伊就是要用祝福，啊，大家拢爱迄个欢喜甲快乐，啊，迄所以内底嘛拢有大家的心愿，啊是讲有大家的希望甲故事，啊，所以即个物件就是拢一定伫咱的生活中拢看会到。所以依照安尼讲，是毋是老师恁兜炖的纸的色上侪就是红色的对无？红色是一定是上济啊，因为大家着看到红就欢喜啦，系啊，啊，佮过年过节一定是红。哦，也安尼，我要说来请教老师啊，就是讲吼，既然民间见红着欢喜，迄就是甲咱即个文化、甲咱的风俗有关系。也在即个民间信仰内面，是毋是有真侪即款真纸的成分伫内面啊？民间即个风俗内底吼，你讲一年，我当时讲岁时节庆，按伫当节，开始就要过年，然后到循环安尼循环一年吼，这内底足侪节日吼，拢会含家纸、剪纸有关系。是安怎讲？因为比如讲你喜庆，要结婚，还是要做生日，还是新明生，你要加红的这种纸，还是剪红的这纸吼，拢会增加伊气氛啦。你讲大吉大利，还是福，还是春，还是讲宜春，这拢含这有关系。啊，是那要安尼，因为讨吉利啦。啊，你讲当然你若讲上次早期嘛是拢爱有迄个家纸、剪纸的多样来表示迄种气氛，这拢是有。当然台湾内底吼，咱的神明。宗教发达早期吼，这个新明生，要表示信众的虔诚吼，拢会好好加纸、剪纸来表示伊的报答、祈愿安尼。所以讲，伊的多样、伊的变化，拢爱较起卡。我细汉在帮忙打过年的时阵，蒙钱就是。一个门户，都五张，都迄落大五个，或者门钱，连队，连队横幅甲上联下联，迄种我伫负责咧打。安尼我煞落去请教老师吼，就老师你做研究啊，就是即个剪纸这部分，不管是伫咱民间写的这个春啊、福啊，或者是讲门钱，或者是讲大庙做招，伊所调的这个吼，就是这个剪纸的技术。那阵伊用煞，比如讲过年过节过去啊，这个物件总是爱拆落来换新，啊，再拆落来这个物件会去倒位，还是讲直接就拼哩，还是讲爱安怎处理啊？一般打咧吼，早期是拢甲打掉掉啦，这拢是用背面吼，迄个双背的胶甲打掉咧吼。啊，当然你打落比较过年，大春、大福。拢是红纸，打掉咧吼，当然是一年啦。你一年当然画褪色画那，迄到年尾要算做除夕，要大扫除的时阵，甲请落来，绑来，一般草地是拢甲化掉了，迄袂使讲做垃圾。阮细汉对有字的这个字纸。老母拢甲教，这袂使黑白迄个拆歹，爱好啊，甲藏咧，啊，变怎甲化掉安尼。大概有一定的啦，比如讲即个甲拆卸下来，啊，得放落垃圾，这个伊无想到这啦，应该是当然，即你讲资源回收吼，嘛有可能讲你甲用好势，表示你对这个文字的这种。尊敬，这嘛是迄个民间信仰最重要的。对，其实对这个文化艺术尊敬的这个态度，正如老师所讲的，有写字的纸，古早人来家己送去小字亭烧掉吼，也包含就是讲这家纸艺术，伊当然是种艺术，所以而且伊个有这个宗教性质的，所以伊就要是用化掉的方式送伊离开吼。啊，讲到这个家纸工艺啊，吼，这个剪纸要来请教到咱的阿贵老师，在今仔日你有炸真济这个工具来到现场，是不是会当甲咱小可简单介绍讲，你伫咧做
做创作的这个过程，安怎运用这个工具啊？其实一般咱若想要摕咧手的，安尼坐咧做工课，咱是拢会摕迄个夹刀嘛，摕夹刀安尼坐，咱就会使夹。啊，但是因为我尾仔做的作品拢足大件的，其实像我有用的布织布啊，迄一像之前甲迄个 Apple 公司的合作，迄件作品做75米，遐尼啊长。哦。啊，所以一张布就已经用要100公斤啊，所以你无可能是摕起来用剪的、用夹的，所以尾仔我拢是拍咧涂骹，然后用美工刀，然后慢慢用刮用刻的，啊，所以就是看你做的迄个规模的状况，啊，看你要安怎做工会较方便。其实用刀啊，还是用夹刀拢会使安尼。对，因为我看到这内面这敢若夹刀的部分，就是有大细机啊。这个大细机伊敢有就是去影响到讲你创作这个作品伊的幼度。当然是一定会影响到，啊，其实大机主要是剪迄个较长的线条，因为你细机的时候，你安尼你就一节一节嘛，啊，你电刀你安尼一节一节，有当时会变做敢若到咧夹过安尼起角角无好看，所以电刀是你若要夹较大夹较长的，电刀是用大机夹刀安尼扭过，线条会较扭咧，会较水。大机的、细机的，啊，这是迄个刻刀有幼。有粗的，算做拢有分啦。这是因为这是李焕章老师来台湾，伊去过大陆，走遍了南北大江南北，北方吼，伊就大概用剪的，啊，那个南方啊有科的，其实真正就是看你家己去感受啦。你用感受，你会知影讲你怎样是需要什么款的工具。其实剪纸是互人会使静下心来去。感受家己的感觉一个过程，唔是干那是做一个手艺尔。所以有阵时咱心静落来，咱就知影咱要做，咱就知影要用什么方法来处理代志。啊，所以像我咧家己咧剪的嘛，有一寡迄个图样，决定是一点一点，我要用迄个星星嘛。啊，其实你要用迄个刀啊落去安尼刻是足困难的。阮顶到去刻迄个做皮革的迄种，干那针啊、针啊，用焊的、用弄的安尼，啊，就。一粒一粒圆点的那个啊，所以工具真正是看大家的需要，啊，你要解决什么问题，你自然会去找到方法。啊，这拢也个唔是全部的工具啊。对，啊，所以拄则咱常常听咱的阿贵老师讲吼，咱台语有一句话讲吼，无内在嫌家私歹。也事实上，这家私对你做一个夹纸、剪纸的工艺有绝对的帮助，而且会当记录咱的生活。咱后一站就请阿贵老师甲咱示范，不过咱爱先休困一下，确定啊继续来讲。讲到一张简单的纸，要安怎寄托到咱生活当中遐尼大的希望呢？今日邀请到阿贵老师来到现场。当然啦，阿贵老师遮尔有名，因为你做迄作品有真侪拢是足大把迄款工匠艺术、款装置艺术啦，就是将你的作品搁再放大。啊，今日来到这现场啊，当然是毋是甲你考啦，因为考你无意义嘛，是你爱来甲阮教讲这家纸这咩咩角角伫哪位。我是先甲大家讲，其实剪纸是会使讲是足简单的一个手艺，就是因为伊简单，伊较会普遍，伊较会流传，伊较会变做民间，遮尔啊，大家拢会去耍的一个艺术啦。所以咱莫去互咱无熟悉的物件，安尼吓惊着，其实伊足单纯的。啊，咱要剪纸啊，其实咱拢会去甲握做几啊握嘛。啊是，你看安尼握一届，伊就变2层，啊若个握一届就4层，啊个握一届，伊就有8层。啊，所以阮有来了，阮就去决定画图。哦，其实剪纸上困难的啊，唔是技术的，是内容，是多样，是你要讲什么款的故事。你心内你若无方向，你有更较好的技术，你嘛手嘛唔知怎样来叮当。所以你要讲什么款的话，你要表达什么款的心意，迄是剪纸上重要的一件工课。那剪纸一般咱拢是咧表达祝福，啊无就是。讲出咱家己的心愿，啊，心愿是咱家己，啊，祝福是互别人，啊，所以剪纸你咧做工课时，你会去想到家己，啊，嘛会去想到别人，所以这就是伊趣味的所在，啊，所以阮是决定画图，我帮你画好啊，咱怎啊会使安尼做定来加，啊，敢来加了吼，咱甲天开，咱再来讲咱家己，逐个人看到这张剪纸的心情。已经头一步先替阮画好啊，系啊，我想讲。你怎啊咧教？你敢嘛感觉足困难的？是袂啦，对无？袂困难嘛，对无？所以主要我毋知讲，主要就是咱的心意、咱的想法，加咱的内容。
吼，因为伊基本上伊就是一个真正是足清澈的一个民间的艺术，伊无要互大家感觉有门槛，伊就是要互大家拢会使接近。啊，所以这咱唔通去互咱无熟悉的物件去惊到，吼啊，咱就是专心记咱的心意，啊，要安怎创作咱的内容，迄是上重要的。哦，啊，所以我应该好啊。你嘛小等阮一个，你真正欺负一个老人啊囡仔呢？我无咧欺负恁啦，只是恁第一届接受，恁可能较紧张啦，无这是真是足简单的一个手艺啦。老师小等啊，老师我有一个问题，想要就是甲你请教啊，像我已经剪好边安尼啊，吼啊，你讲这个人啊，有这目睭要安怎处理啊？目睭啊，你搁甲捂一解。你搁捂一解，啊，你著加一个三角形，目睭就出来啊。哦，好，所以你像有发现到无？像啊剪纸，互人感觉遮尔快乐，遮尔疗愈。你看你安尼捂一解加落了，你敢做2分，做一半的工课都2倍的成果，你是毋感觉足欢喜的？真的呢。啊，所以虽然拄仔是捂8纹嘛，咱有8层嘛，8圆嘛。啊，其实咱是加一半的人，这应该大家看得出来是一半的人嘛吼。但是天开了后，伊较等有4个人。我教袂落呢，是纸上高是吗？有可能啊，好有啊。其实剪纸伊嘛会使训练咱的想象力，你知唔知？这想象吼，其实是我对我来讲是文言文。我若甲伊翻译成白话文，对我来讲，想象就是看见未来的能力。所以其实剪纸伊嘛会使训练大家想象力。因为咱普通是较唔敢安尼去黑白想，因为想啦做唔对，就爱付代价，所以你会足惊吓。但是咱剪纸。咱若剪唔对，是一张纸虽然嘛是足珍贵的，但是迄个代价无遐尔大，咱会使来训练咱的想象力。好啊，咱真好啊，咱最后来甲天开吼。好哦。嘉豪，你天开时你看我的吼，你看我看你的吼。你看你感觉安尼天开的时候，你的心情安怎？你会看足笑面的呢。系啊。你看到你心情安怎？好，心情好，欢喜对无？欢喜。所以像我这个剪纸，互人遮尔快乐。你看了会欢喜是安怎？因为伊其实伊就是一家天开有过来的人，对，这侪人你就是咱爱努力，咱爱希望有伴有人斗阵，所以有当时停落来，你这是足单纯的手艺因为单纯会使互咱看到咱的本质，就是讲你会使看到你足根本的希望。其实咱要爱的毋是这张剪纸，咱要爱的是边仔有伴。咱来知影讲，咱来去找到咱感觉会使做知己、做伴的朋友。老师，你看到啥会欢喜？这内底有啥物元素？你看到会欢喜？笑容嘛，对吧？吼，所以代表啥？代表咱共款毋是要爱进入真做但是伊会提醒咱生活要爱的是啥？咱希望咱生活对，咱希望嘴笑目笑，对，嘴笑目笑。咱希望讲咱生活当中，你行咧路上有看到人会使嘴笑目笑，然后行向你的面头前。咱要希望这种的生活，咱家己都爱。有笑容，你看佫有牵手，看到嘛足欢喜的，所以咱要爱的就是安尼，有人会使牵手做伴斗阵行的生活，所以有当你去剪纸，其实毋是为着要追求这个手艺，因为你嘛毋是做这个工作，迄无重要，重要是咱家己心内的愿望，会记这个过程，甲咱提醒。真好，对，谢谢。对，也看我的，你看共款欢喜，共款水啊，但是我的目睭较细蕊，无要紧，咱迄个闪无过，对啊。剪纸吼，剪纸上其实上爱注意的是迄个连接点啦。像伊会使手牵手，就是因为连做伙嘛。有迄个连，有迄个小屈的所在，伊无剪掉，伊就会使连做伙。所以你看咱若甲即个小屈的即个所在吼，安尼加开了会变安怎呢？会变安怎？就分开去啊！分开吼，毋是代表孤单，代表你会使去甲足侪人祝福，你就会使送互身边的人。你看这是毋足欢喜的，所以就是像剪纸会使互人安尼遮尔疗愈，遮尔欢喜。过来一点就是，你看，其实咱拄是毋是加一半的人？对。其实咱是有8分嘛，对无？你看你做2分，你做1/8的工课。你有8倍的成果，所以你也感觉足快乐，嘛就符合咱人类的惰性，有无？做1/8的工作有8倍的成果，这样，所以这就是剪纸啊。哎呀，对。要安尼，我想要过来请教老师哦。听讲今仔日你有载迄个李焕章老师伊一个家族的作品。李焕章老师是咱国家所认定的一个人间国宝。李焕章老师哈，甲算做剪纸。
50多年嘿，我甲追踪吼嘿， ，50多年。啊，这个人是热心，足热心的推广剪纸艺术。伊拍的包包吼，加刀大型的加刀啊，红纸拢伫咧。啊，行到底，伊看你伫遐等车，伊就遐加，啊就送咧。啊，大家看到我不丢的，啊送你一双喜，还是送你一个春，还是一个福。伊这个人就是安尼，啊，互你知影讲哦，原来剪纸就是安尼。伊意思讲要互你有一个印象，哦，伊传达这个快乐互你，吼，啊，互你印象讲咱有这种民间艺术。啊，伊这个人吼有足大的创意，伊按照传统去追踪，算做伊个故宫的文献，啊，甲国家图书馆，伊个甚至伊个历史博物馆，伊拢去找文献，按照传统的文献去找出来了吼，伊去甲整理。所以讲伊的作品吼，我是感觉内涵哦足深啦，足深。迄一般伫加纸的人无，拢是民俗嘛，啊，差不多较简单的多样的变化咧尔。啊，伊会当去讲，甲小说、甲民间传说、甲宗教，比如讲吼，红楼梦、水浒传啊，这个三国演义啊，甲这个其他的吼，迄个有名的古典小说，伊拢去读。伊甲我讲，伊的床头就是弄这些，或者床头书，有闲就看，有闲就看，所以故事足熟的。所以红楼梦伊会甲刻出来，啊，迄个关公伊甲刻出来，啊，关公其实毋是刻关公尔咧，伊刻关公的故事咧。红楼梦的故事伊踮伫这张图内底出现，啊，伊迄张图内底传达出来的消息有够济，所以讲吼，我感觉这个人足难得啦。伊1925年就国家的这个迄个算做民族艺术，也算做民间国宝。我今仔有看伊的作品吼，你看四副双联的喜字，惊喜连连。这要结婚吼。你老这类打落好，迄算做喜气洋洋，迄大家拢看得蛮欢喜吼。啊，过来吼，伊这人有创意，就是讲，伊讲要互你欢喜，啊欢喜，伊嘛甲你加呢，吼。啊，毋过伊这有一个创意思考伫遮，伊四面，吼四面，你看四字，这会当用白来看，吼，啊会当。徛来来看，喜变成讲吼，四面八方四面四喜，哦，你看，啊，过来春，互你徛咧，伊嘛甲你加出来呢，哎，坑咧徛咧吼，春，啊，当然伊这加了吼，你嘛当家安尼甲看，天贵，四春，哦，这真水啊。立体，所以讲伊这思考老先生吼，哦，我感觉，一辈子拢伫遐创意啦，包括伊甲我讲，伊这个剪刀甲这个刻刀吼，加刀甲刻刀，他双刀应用，啊，以后个染色染色咧，哦，伊感觉加纸毋是干做红的尔，伊哎五彩，啊，互你。多彩多姿，哦，这我感觉吼，把加纸的世界推向一个非常缤纷的迄个情境，这是真难得深化，然后让它多元化、深化、多元化。头拄只迄个 VCR 嘛，看到一阵阿姨吼，因在咧加纸。其实在这个面头前啊，这有200个作品，是咪当请阿贵老师甲咱简单介绍讲，因这创作的内容是啥物款？啊，其实一般民间大家咧创作拢是咧讲咱家己生活中的代志。对。啊，所以因为阮是台南嘛吼，啊，所以这内底这一张应该就是迄个七娘妈生要做一张七娘妈。对，我较近的一张。哦，迄张。嘿。吼啊，七娘妈生就是咧台南的囡仔咧做
成年礼的一个成年礼吼。因为台南的人会感觉讲吼，囡仔大汉拢是亲娘妈咧斗顾，所以到16岁的时阵，就要转去甲伊答谢，甲伊感谢。囡仔嘛，大家拢足期待讲哦，我要当大人，我要大汉安尼。所以因着这对台南人来讲是一个足特殊嘛，足重要的一个仪式啊吼，所以因就甲伊加咧因的作品内底。佮有迄住咧将军区的阿嬷吼，也是讲是大人啊，因为将军也是迄个名产有迄个红菜头啊，吼，佮有足侪物件，所以伊就甲伊因迄个在地名产吼，变做一个将军塔，变做一件作品，然后来分享给大家。其实嘛是代表讲，其实咱一般吼，咱人拢是足可爱、足善良嘛、足单纯的。咱有啥，咱足希望讲，咱有啥，咱分享给人，嘛互别人欢喜，家己嘛会享受，别人嘛欢喜。所以民间的艺术就是安尼才高水。也讲到这个家纸的艺术吼，这剪纸艺术究竟伫咧台湾，伊敢历史真悠久，也究竟是伫什么时阵出现伫咱台湾呢？咱小休困一个卡丁啊，继续来讲。我本来吼拢唔捌字啦，直直学，老师直直鼓励，八仙，这仙是迄个李当兵，这仙是何仙姑，是拢当咧教的时阵哦，教足日拢一暗加一仙，愈要教的愈爱教，就愈出来去看有啥物迄个较水啊，就从翕相机甲翕转来啊。这大大家啦。真厉害，这大哦，比较大哦。无论是几岁人，只要有一支剪刀、一张纸，耐心去练习，大家就拢会当加出家己心内想要讲的故事。真正有一项物件足好耍，有啥说你叫老人、大人因去画图，因无法度通透过用一支水彩笔，然后一改画出来。但是伊用真纸改折叠过程当中，然后剪绘出来之后再打开，伊表现出来的美感是让人感觉真神奇的。伫早期，咱拢用剪刀、甲纸来做剪纸的艺术品。不过，随着时代的进步，即马台湾的少年剪纸艺术家却无搁再用纸。改做用金属一寡特定的材料来创作，所以嘛，互剪纸这项100年的工艺，另外发展出一种新的台湾款。一张纸、一支剪刀，就会当记录咱的生活。不过，讲到台湾这款剪纸的工艺，究竟是当时来到台湾，或者是讲台湾本土的这款的文化呢？来请教到咱的林教授。这个剪纸吼，因的文献，足少记录，所以讲，大家拢按伫古早有寡记录的册吼。足有限的伫遐推测啦吼，你推测讲是汉还是魏晋南北朝吼，大家拢伫遐推测。当然，伊基本上都得要有两个问题先解决的。你爱有家，家刀爱有，家刀汉代汉朝有出现，迄足难得的吼。这个纸汉代蔡伦甲发现的，有纸。加这家，所以讲甲有家纸。不过，目前发现着讲新疆，新疆发现着讲有500家纸的这个文献。这500家纸吼，如果那个推算出来，应该是魏晋南北朝的时代。所以讲到迄个唐宋。唐甲宋，这都发达的，一直在发展的，伫民间，不管你民间，还是讲迄个民间是较通俗的，还是甲贵族的，
这部分是雅俗，拢大家拢接触的，因为这个家纸，这个艺术吼，伊足讨喜嘛，哦，足讨喜，所以讲这伫民间绵绵不断吼。啊，当然，咱台湾不管是原住民的文献，咱即看无家纸的记录。啊，日本时代来，迄嘛塑少，差不多。迄个移民过来的时阵，民间有较简单的时阵，咱移民是明政，郑成功来带来我移民吼，啊，这民间内底家纸，还是讲吼过年，还是讲嫁娶，哦，迄有迄个寡简单的吼，啊，你正式是1949年，哦，国民政府来台湾，啊，足济。迄个家纸的师傅吼，也入来，啊，踮伫军中，还是踮伫学校内底在推广，啊，特别是迄个我甲发现讲吼，踮伫新竹师范学校，遐有一个老师，董老师伫遐推动，啊，这个南投啊，一个老师伫遐推动。啊，这李焕章老师踮伫台北遮推动，所以伊怎么毕这有3个重镇，然后传承伊的主题、第2题还是第3题拢有啊。所以讲我甲伊当做一个谱系，大概台湾这个家纸甲传统的这部分有这个3个谱系啊，特别是这个大陆1960年代伊无文化大革命，啊，台湾相对的就是啊文化复兴运动，我这来对立就是咱要维护传统，啊，伊伫遐破坏传统，这两个足尖锐的，啊，这个迄个时阵，迄个抗战，李焕章老师被台北市的文化复兴委员的专员，哦，看到，我感觉吼这真好，来教学生吼，啊，变做大家安尼。底下就加减减啊，佚佗游一意啦，哦，我这真正安尼推动出来，店的这个规定是安尼，对。因为呢，拄只教授你有讲到，就是李焕章老师啊，李焕章老师，咱听讲就是咱总是认为讲吼，这个剪纸的工艺啊，加刀改成是一个女性的工作。因为什么就是李焕章老师会当将这个剪纸的家艺发展甲遐尔的好，就是伊功夫会当展现伫咧这纸顶头啊。我感觉吼，伊得天独厚啦，因的厝伊是山东临沂迄个所在，啊，甲边乡吼，啊，迄个大梁门啊，伊的婶婶大梁门啊，伊的女工，你对是女性拢爱迄个裁缝啦，啊是迄个剪线啦吼，啊是迄个家纸，因拢爱学，然后因无学这个袂使呢，迄阵的。男主外，男耕女织嘛，啊，女方拢伫这种工艺拢会，所以讲这个家纸变成母亲的艺术的是安尼来，因为拢女性妈妈伫遐的推动的嘛，伫遐的创作的吼，啊，李焕章老师伊踮伫这大梁门啊，迄个甚至迄个周遭拢是婶婶大梁门，啊，伫遐教的时阵，伊也伫遐看。啊，伊画图厉害，伊帮忙画图样，甲描出来画图样，好大人欢喜甲好玩咧。啊，伊伫看目识卡，啊，搁甲学，啊，这拢记掉咧。啊，林焕章老师，我追踪他大概40年以上。啊，我感觉这个老先生吼，伊他是得从大梁那边来，然后在这边教小学，哦，然后教小学。他发现可以用这个来当心理辅导，遐所谓不好的学生一个叫来，啊来学这，啊教来吼，说变好囡仔咧，因为专心嘛，啊袂做歹，啊就来就这机会开始咧推广，啊推广，当然北部家吼，到处都可以看到他传授的身影，这老先生就是安尼50多年，所以。我感动，我甲当作是剪纸艺术李焕章安尼。
因为看到后壁这个真大目吼，就是讲通常就是讲这款情景，咱是用水墨画吼，就是咱用迄款水墨来呈现啊。李焕忠老师以这帮伊用伊这个剪纸工艺来呈现，老师你认为讲伊特别的点是伫咧倒位？伊这吼，你甲看，伊算做白底，吼，伊这其实这个已经标好势吼，伊这个这卷。红卷，这是以故宫的名画吼，拢用这种卷，红卷就是不褪色，袂褪色，然后可以保留几百年、几千年。伊用这这顶管是布，红的，伊安尼来加来刻，这个是《清明上河图》的嘛，伊你看伊安尼巨细靡遗人物房子。桥，然后可以看他的表情，表情都看得到。然后你看伊的整个伊的结构吼，伊有思考过，伊的聚焦伫中遐，中遐也是伊的中心点，个后树木，所以讲变成把《清明上河图》的某一段、某一个景，伊甲出来。重新复刻，伊也列出来，对刻、对剑、对刻安尼，我是感觉吼，这是可以从历史的一些文物上面找到一些题材，然后再用现在的现代这一材料嘛甲伊的科工来呈现，这当然我是感觉迄爱功夫啦，所以讲到这个看下到这是伊发明的蜡板，这是白蜡、黄蜡综合起来，伊要刻就爱点顶管刻，甲袂破坏掉伊的布面纸质安尼。这是李老师做得意的，伊人都反正伊大陆看咧，讲有这种，共问咧，讲一个故事，伊甲问，是小姐无要讲，安怎甲问伊都无要讲。李老师厉害，伊加刀纸，就甲迄个小姐影，加出来，加出来，小姐送你，小姐看到伊影，这马上透露伊秘密出来，所以讲李老师足厉害的，伊加剪纸加纸艺术，伊是剪影咧，我带出去国外。伊甲国外人朋友来咧看，伊甲加伊影互，我大家都徛踮遐，无要走，就互你加侧影嘛，剪影，这剪影艺术，迄就爱当机立断咧，神采啊出来，伊就是这种厉害，目色足卡。煞来请教到咱的阿贵老师，拄则讲到迄个清明上河图吼，即马故宫真正有做迄个会叮当的所谓的迄个清明上河图了后呢，也包含你家己本身是学这款媒体艺术背景出身的，也当然就是讲咱时代一直在进步，真侪款媒体啦，然后一直要走向数位化。那你为什么想要过来做学这款剪纸这款工艺？因为科技佮安怎发展吼，主要嘛是拢为着要去照顾佮满足大家人的内心啦。所以其实咧做啥物拢是为着互家己快乐。若讲科技会使快乐，咱就来接近科技嘛。因为迄阵阵因为我家己成长的过程，因为阮厝内较善食啦，所以我有10年的时间是拢住别人厝骹，全世人叫人拍，叫人骂，叫人看无起，所以。就过了就无快乐的，所以我一开始做出来的摄影的作品啊，其实拢足黑暗、足怨恨的，足痛苦的。所以有一天忽然间讲看到咱这民间的这种整作的艺术，那会看起来拢遮尔光彩、快乐，充满希望。我看到我就足感动，我就感觉讲这个作品到底是为倒来？去了解才发现讲其实就是拢伫迄种佮比咱佮较善食的庄脚。阿嬷也是妈妈咧做的工课，我看因的生活是足痛苦的，但是想讲因生活遮痛苦，是想讲嘛会使用双手互人祝福，日子遮匮乏，哪有法度佮有笑容？所以我就感觉足感动的，这是我想要爱。我想要爱，毋是去学一个艺术啦，嘛毋是去学一个手艺啊。我是希望讲，我嘛有同款的态度，会使面对我的人生，过我的日子。所以我是去互这个部分感动，才走去了解剪纸。
所以我毋是为着要学迄个手艺，我是想要知影人是安怎咧过生活。所以就是日子愈痛苦，愈爱看向你幸福的方向。你才会知影讲，逐工为着要啥物要拍拼，你才会知影力量要为对来。所以像尾我家己咧做剪纸，我嘛袂特别去强调讲哦，剪纸安怎重要，安怎迄个。我感觉人的幸福比啥物手艺较重要。所以我的作品内底嘛是拢咧提醒大家，你要爱幸福、爱记的，知影去追求安尼。追求幸福、追求梦想，伫咧剪纸工艺当中会当看到。也讲到这项传统艺术，伫咱的当代社会，伊又搁会变化做什么款的形态出现伫咱的生活当中呢？咱先休困一个客厅继续来讲。要来请教到这个大名鼎鼎的阿贵老师啊，其实你有真侪足大白的这款就是剪纸的工艺，就要甲伊放大版本吼。我想要甲你请教，就是讲当初是你是啥物款的原因会去接到做这款遮尔大白迄款，就要变做是装置艺术这款的这款剪纸的艺术表演啊？想会使我小可讲一下，我都有小可介绍着讲我家成长的背景，较无遐尔啊。较无咱富裕啦吼，其实我今仔日会使行来到这，毋是我一个人家己拍拼就会使，足侪人帮助，足侪人陪伴我，今仔日较有法度过了较好淡薄啊。所以我要出社会时，我就想讲，安尼我要安怎甲这个社会讲一句谢谢你。所以要安怎来讲，要安怎来做呢？因为咱做咱工课是咱这世人上长时间的活动，所以所有的理念、所有的愿望，就是拢爱家己放入去咱的工课来实现啦。所以我种就是咧想讲，我要怎做工课会使互人幸福，互人力量，安尼就是代表我甲社会讲多谢。所以大家我若要做啥物作品，我目睭拢会起起来咧想讲，我咧想的毋是讲我创作毋是为着要追求艺术啦，我是希望讲会使互人幸福。所以我规个头壳拢咧想这。这个社会就变做我的创意总监。我看到社会需要啥，目睭天开，我敢若一只性能袂歹的列表机，甲伊做出来、印出来。就是因为安尼的理念嘛，才开始会甲一寡国际品牌来合作。所以像咱才知影，迄个世界最有名咧做手机啊，迄个 Apple 公司，因来台湾开第一间直营店的时候，就找我要来合作。伊要跟我合作，毋是因为我红哦，是因为阮理念相同。伊就感觉讲，做科技的发展嘛是应该要互人过了好日子。伊知我创作毋是为着艺术，是要互人幸福。伊讲咱理念相同，咱来合作。就是因为甲这种大的品牌的合作，较有迄个资源，会使去做出遮尔大件75米的一件作品。迄作品的费用是足悬的，迄内底有足侪足复杂的过程甲成本啊。所以就是安尼有机会。有资源甲大品牌合作，我就去愈包安尼的工课，就想讲要安怎做，互大家幸福。所以迄届因来台湾要开店，因就写一个标题叫做“有闲来坐”，就是伊来台湾甲咱拍招呼。有闲来坐，全世界应该嘛可能甲咱台湾来讲，因为外国人袂去讲有闲来坐，所以因就调讲要用有闲来坐来表达。像我遮尔特殊，因为有闲来坐代表是对人足大的善意，甲欢迎。代表你愿意甲恁兜的门拍开，互人来甲你麻烦，所以迄是足大的善意。所以我就讲吼，有闲来坐对我来讲，我就真用迄个作品要来表达讲，人甲人做伙的方式，就决定咱社会的好甲歹。咱希望咱的社会好也是歹，完全是看你要用什么心意去行到人的面头前。所以咱大家是拢有责任，嘛有力量。所以我就是用人甲人做伙幸福的迄个风景来甲构成这75米的作品。我希望大家会使陪大家行这75米的路啦。大家人生的路是足长的我有机会会使陪人行75米，我就想讲这75米要安怎因行到对当看到力量，看到你家己生活的幸福。你有感觉家己幸福，你就有力量继续行。所以这是安尼做大型作品的一个开始啦。其实是因为理念相同，咱会使甲这个世界来交流、来沟通安尼。但是，不管做大件细件，我是拢同款的心意。像这嘛是足细件的一个作品啊，但是我的心意就是拢同款的。这个作品是咧讲回家让花开啦。我咧讲吼，就是咧讲，其实咱的厝就敢若咱的家吼，就拢敢若一丛树啊。伊会开花，毋是因为春天，是因为相爱的人伫身边。所以等于厝内，你就爱知影，你就是厝内春天，你就是一切
繁花盛开的原因，你就是一切幸福的原因，唔通袂记的，唔通记生活中为着生活。为着生活拍拼了袂记的，其实咱是为虾米咧努力？哎呀，所以就是互人会记的即个假的本质啊。啊，搁最近上最近的一件作品就是做线形盐埕。哦，线形盐埕是全世界独一无二，敢若伫台南，伫咱台湾台南有即个地景的盐田。啊，伊迄个线形盐埕，迄个地景本身就充满力量哦。伊迄个线形嘛，所以就敢若双手摊开要来抱咱的大海。啊，伊迄线条安尼为外口安尼就扩散，伊就弹出去的，迄个感觉敢若像要甲上美好的物件分享给咱的世界。啊，你去看迄线形盐埕迄个空拍图吼，伊迄一瞬就是拢是残花，就是会使行。啊，正中迄条残花，你徛咧正中看的时阵哦。伊敢若是破开海水的一个道路，啊，所以我就想讲，我想要直接做一个作品，甲大家鼓励，只要你意志坚定，海水拢会为你让路。啊，你心内有方向，唔通惊，就是向前行。啊，盐埕是盐分地带，是上歹生活甲生存的所在，足困难、足困苦的一个所在。但是这个人用坚强的迄个意志啊，互家己活做咱即阵即阵啊，遮尔水的模样。所以，我得用迄个象征生命力的大树在盐田里面长出来，然后想要给大家这个鼓励，啊嘛，给大家一个祝福啊，好，这个作品就是做好所有伫艰苦环境之中，然后悠然是安尼屹立不拔的每一个人，然后嘛祝福大家拢会使坚持，然后去到家己想要爱的所在，甲幸福。啊，这就是我做所有作品的理念，唔是为着艺术啦，为着讲会使甲社会讲一个感谢安尼。啊，因为你为别人设想，你嘛会使互人力量甲幸福。啊，所以所有的作品大概就是拢安尼心意咧做的。啊，我感觉这应该就是母亲的艺术啦。母亲的艺术，我感觉唔是性别呢，就是迄种对人的疼谈甲关爱。啊，你为着要爱一个人，爱是足讲起来是足简单，啊做起来是足无简单的。啊，你为着要爱，咱就要有能力、有才调，所以咱就一直成长。啊，所以爱是一个足大的力量。对。哇，老师你讲的这段话吼，这自信量甲正能量真是太多啊吼！哦，其实就是真正就是有讲到我心肝内哈，就是讲咱其实咱面对真侪代志，咱就是爱认真去拍拼去面对啊，而且爱感谢所有人对咱的疼惜甲疼痛啊，这个互人感动、互人幸福，这就是一种温度吼，互人快乐吧。也当然咱即马这个社会伫咧进步、科技伫咧发展吼，真侪物件转一个步仔就出来啊。啊，亲像这款针纸手的温度，要安怎甲伊传承落去？这讲起来吼，我是感觉教育最重要。教育，咱虽然有迄个国校、国中有人文、艺术这个课程，不过吼，师资的问题，无正式上课，所以变成有科目。但是没有实际的去推动，因为教材、师资，你踮伫基层的教育内底，你若无互伊捌这物件，伊无机会啊。啊，佮而且捌的拢是蜻蜓点水啦，田下点水，伊无实际。比如讲我先学落一个，这个节目若出来。互大家去连接去想，传统的家纸，掠家纸艺术李焕章老师来，阿贵，伊这个从传统的，其实伊若无家纸的这个图样 image， 伊变成造型艺术的那种感动不会这么大，因为这家纸的釉啊，家纸的釉咯，伊电脑处理练出来我互伊感动是安怎呢？伊踮伫大百货公司101啊，101伫遐展出的时阵，迄安尼落地，一片红，然后红里面有一些图案拢是温馨的，让我的感觉是他心灵的以心内想望的乐土，呈现出来，这教育大了呀，所以讲。
啊，你传统你若捌，我要讲的李焕章老师国宝啊，啊伊物件遐济啊，1213件，啊，佮安怎呢？佮有6大类，20个主题呢，主题呢，迄个基题呢，20个基题，顶去吼，所有你能看到的，伊拢有甲你处理过啊，啊你咱唔捌啊，所以外行唔捌就唔知影讲，这个家纸技艺的这个魅力是对咱都唔知，啊有机会接触，哦，比如我希望我正当在编啦，甲李焕章老师这本册吼，要甲改写变做国中、国小的一个参考教材，啊，互大家知影讲哦，原来安尼，啊，佮来我熟悉这个咱台湾家纸吼、剪纸吼，比如吴望如老校长，啊，伊的徒弟钟云珍，比做伊拢用牙家刀、设计家刀在教的，迄是只纯剪纸艺术。啊，李焕章老师行这条路，家刀加这个刻刀并用，啊，佫是且套色，哇，伊花样足济啦。我是感觉吼，这部分是伫台湾甲大陆北部、南部的这个家纸的工艺综合起来，伫李焕章老师身上发扬光大。所以讲，不管是中央地方咱教育单位吼，还是文化单位，拢大家爱真正好好来熟悉、了解，讲按伫传统行到文创，甚至什么这个所谓的迄个造景艺术，安尼出来。伊迄大工程咧，啊，伊无按你，迄个底蕴无按你才学出来，伊无可能电感遐大，啊，而且吼，传统互你足侪灵感啦，所以讲认识传统，传统不是可以轻易可以得到的财产，你必须要花心血，花时间，花功夫去接触去了解，接触才是了解的开始啊。啊，讲到咱的世间人，在这世间当中呢，这事事行行是有真侪项，也若这个传统工艺带予咱真侪无共款的希望。一张纸顶头盖加几落空，会当陪伴咱行过春夏秋冬。啊，若这个一张纸虽然是红，不过顶头若家加真侪空，就当带予咱无共款的青春美梦。也邀请咱的各位观众朋友呢，这集看煞了后，加倒甲夹起来一张红纸，加出属于你的幸福哦。也邀请咱的观众朋友后礼拜同一时间继续收看，这是台湾款，我是嘉豪，咱再会。非常感谢老师，感恩。